女人花，这个稍微上来的时候，你必须要有一些假声的混合，不然它也是不好听的。所有女中音歌手女中音歌唱家，她都是中声区是有真真假假的结合的，除非男生肯定不一样，因为生理条件不一样嘛。男生的话，他的声音就是真声是为主的，女生是没办法变这个真声为主，总之要有一些假声。我有花一朵，种在我心中。你看这个地方就已经有一点假声，你听出来没有？我有花一朵，种在我心中，含苞待放意悠悠，朝朝与暮暮，切切的等候。哎，只有吼下来的时候，你才听到我是真声。朝朝与暮暮，这里我是有真真假假的混合啊，这叫混声。朝朝与暮暮，切切的等候，有心的人来入梦。你看，这个就是真声了。有心的人来入梦。哎，这里是真声。然后女人花，听出来没有？真真假假的混合。如果你是真声，女人花摇曳在红尘中，不好听的。它那个声音的这种弹性、韧性都不够。真真假假的混合会让我们的声音有这种柔韧性就是又柔，然后呢又有弹性，这叫柔韧性。有弹性，有柔的柔韧性哦，这样才叫好像可以拉伸拉紧的，这样的声音才是有韵味的声音。女人花摇曳在红尘中，你看这个就没有韧性了，听起来味道也不行，对不对？完全是我们可以从欣赏的角度能听得出来的。哎，怎么唱呢？女人花摇曳在红尘中，女人花随风轻轻飘动，是不是啊？只盼我有一双温柔手，听出来没有？我在这里啊，只盼我真真假假的混合，只盼我有一双温柔手，能抚慰我内心的寂寞。哎，只盼我有一双温柔手，能抚慰我内心的寂寞。哎，一定要真真假假、小声轻声的来唱出来，这样你的歌曲就形成了一种柔韧性，有柔韧性的歌曲，有韵味的歌曲，有通道腔体的歌曲。没有通道，没有腔体，不好听的。你看什么叫腔体啊？我有花一朵，你嘴稍微一打开，舌头是放松的，看到没有？我的舌头里面有点很松的，有点傲的这样。是不是有个呜在里面？我有花一朵，中音更是这种口型啊，种在我心中啊。你稍微镜子照着它打开看一下，你就知道了。中音更要，哎呀，就像说话这样放松啊，千万不要特别僵、特别硬的。我有花一朵，种在我心中，含苞待放意悠悠，
这个就是他唱的中音太僵了，太硬了，是要松松软软的，有弹性的。我有花一朵，种在我心中，含苞待放意悠悠。朝朝雨漠漠，切切的等候，有心的人来入梦。都是这种口型，放松它。然后高音的时候也是一样，它中声区的高音它也没有多高，但是就真假声要混合起来。女人花摇曳在红尘中，女人花随风轻轻摆动，只盼望有一双温柔手，能抚慰我内心的寂寞。看到没有？你能看得到一点，是看得到我的舌头，你能看得到的。你看，是不是都是这样放松？